位亲爱的大家晚安。因为哦，咱今都喊一个德成于人哦，这比较简单啦。说讲今天个，就是咱天主的圣经文内底，伫伊现象内，伊详细话内底所遇到一切一切因缘，都爱透过这种和平来化解一切的这个迄个，来讲一切的境。啊，其实呢，伊何下何啊，伊何下今日就好啊，现在十点。开始有愈愈较会到，但是江丹有在保养哦。阮江丹就讲，爱是个科德师傅，啊，真正科德师傅啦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伫这个佛法因缘内底，我感觉讲，咱人的年纪一岁一岁侪的时阵，啊，体力着安怎？体力年一年哦，真正。啊，不旧年还阁会三两领菜，今年已经无遐多咯。啊，佛佛法今年要带人呢。迄个娘家甲这边的，我爱炒两轮的菜，所以会使六点哦，啊，就炒到九点半要十点，啊，搁去阮娘面面兜等两点半等一睏吼。娘面面面，讲爱甲你冤，你爱去替我发单，啊，因为我阿去，伊讲即摆无要冤我嘛，伊有等到伊伫遐，哦，我甲讲免去你辛苦我吼，赶紧阮等下拜拜就好啦。阮阿母吼，伊就伫遐甲我催架吼，像我迄个。我讲，佛法讲哦，这一切因缘，真正就是咱因人学习的这善因。啊，毋是讲会拄着人甲咱讲哦，咱无顺咱的耳听的话，也是讲无顺咱的心的话，也是讲无顺咱的心的代志。其实，今日伫咱这个体佛法深深的体验，就讲，佛法即几工，今日一只手夹袂起来，床甲暗时也着要困，困伫地因缘内底，佛法感受讲人生真正是苦难。啊，无咧，以前阮江南就讲吼，咱是世界上解幸福的。确实，若有得人修，有得人帮，吼，还是世界上解幸福的一个人。可是咧，拄着这病的时阵吼，都是最严重的病哦。但是这痛哦，应该咱目前就咧体会着有五十斤哦。啊，互我这江南就讲是五十斤啊，啊，就是因为吼，我退化性关节，啊，最近较无整个。累，压力大，而且很累的，对，一年之下，我的免疫系统下降，首先各手一下，那两块高烟，你才刚刚相信，无我都安尼坐一下，因为伊坐嘞，啊，迄个角度吼开始会生。啊，但是咱人咧艰苦的时阵，你讲无做，敢会使？会使，啊，该做。啊，再来叫医生看，医生会甲我讲安怎，你毋知？手拔开，哼，阮昨天也带我去台南迄间迄个萧医师看，伊拢讲，啊，甲恁母个手骨皮啊，无甲关下，所以我做工过。啊，边仔佫一个师傅，江南就讲，啊，你是个科德医生，别人来瞧会好，就是你家己太来瞧会好，啊嘛，毋是讲瞧会好，因为我继续做工过，啊，继续做工过，伊就变恢复的，较袂遐简单。那么当然，伫咱学经典，变咱生活化的语言内底，互咱深深的一个体会。咱想想，咱拄只拄前两次辈。当你讲予别人听，其实爱会当家己听，会当爱要安怎关照咱家己的内心世界。咱有遐个物件无？拄着咱像咱弥勒菩萨讲，吼，这个互我人，互我人看了这段吼，哎，目前就相信在念嘛吼。啊，互我人看了这段，互我讲，啊，这是啥物意境？这讲到迄个意境的时候，你看差不多就放下。我这是也无简单吼，唔免讲。咱来甲互我停一下吼，互我可以受不了，再讲，也是讲对互我较冷淡的，互我感觉，哎呦，我第一时得罪这个人，或是安怎，他对我才冷淡。咱的心得个善心啊，免大家讲，啊，魔鬼的，我打，我怕，我自睡倒。哦，这可能就是寓言，咱古早时代咧讲的寓言故事啊，吼，咱即卖人应该是足少啦，除非互你囝拍，互你孙拍，可能有够有够多啦。像咱咧即阵迄个孙，叫咩啊？孙鹏，孙鹏囝，吼，啊，我较伫即个迄个报道内底看着，讲吼，伊即个囝仔是互伊家妈妈做伙睏，睏到十五岁还佫做伙咧睏。你看，这就是其实一个问题的孩子，是自于谁？母亲，真的是母亲非常重要哦。所以，一个妈妈要孕。怀孕这个孩子，你还要教育这个孩子，用那个就应该讲，育人不育失其道，啊，就是不教啦。所以讲，伫咱这不登他个，这不贪，不贪不处吼，
那是无遐简单，收的一个紧啦。但是经过每晚的生活吼，也是咱朝向这个目标去学习，啊，慢慢来进步。其实，咱讲咱咧修行学道，咱咧听道理，拢无进步，绝对无进步。吼，伊互我过去的互我甲现在的互我家己安尼思考，啊，互我真正有进步啦吼。因为吼，咱有咧听上少，咱会落脚步，吼，咱落脚步。啊，甲先生的对待，就即阵我甲阮江南主在做伙呢，啊，无伊的，啊，出国去，伊讲一个人做不了，无人，无人通去想呢，无人通去搭嘴讲，但是两个有住伫厝的时候，两个搭嘴讲，也是一个，人讲讲也是一个情趣，因为吼，意见袂合的时候，咱大家也讨论吼，啊，若意见袂合的时候，还是一个陪伴吼，所以讲伊讲。伊爱活比活较久嘛？为虾米？因为活较久，万一生病，万一生，拢爱找伊啊，所以伊爱活比活较久。我甲讲，无唔对，你爱念我先走。那么，好汉今日还是这段姻缘呢？啊，好汉多今日分三七生个，今日吼，哦，真正我感觉这叫幸运啦。但是这是我个人个体吼，百天上的一个病痛，但是病痛对过来，也是对我家己责任啦，哦。因为我发跳我心关节炎，就是为我发伤到正反馈。啊，医生上去做讲我写字，我即摆去另外一个医生看，讲啊，你有热手写字无咧？啊，就是我发伤到你涂骹，伤到准肋骨。各位浅显困到准肋骨，拢准伤大哦。这准伤大吼，就是我即几间跳看，看的时阵听到我讲的，就是咱来过度的扭动，安尼也受益比较大。啊，所以这个。是我们学习啊，要达到心念环境、无心环境吼，要唔是较简单啦吼。一切思维的精华，换作一切精华，甲无心环境，改动作无代志，像弥勒菩萨咧，这爱跟在行心跟努力啊，这是好爱心的报告，感谢吴先生的关心。感谢两位老师的分享啊，方便。生人华人哈，好心华人，因为今日啊讲一分啦吼，是已经菩萨甲菩萨的超越。当然，若咱老早来讲，菩萨已经达到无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寿者相，嘛是法等四相、法等四相来去入去。但是因为虽然是菩萨，但是菩萨。又分作，虽然大家拢依无为法，但是有差别，无为法有差别。菩萨为叫摩诃萨，摩诃萨叫做大菩萨。菩萨分作初天菩萨、二天菩萨、三天菩萨、四天菩萨、五天菩萨、六天菩萨、七天菩萨。每一个菩萨的境界都是不相同。所以菩萨虽然依菩萨依菩萨的照样。有的菩萨的意见有明白，但是呢，就像我讲的，人与人较量，这个人会当修行是输出的，这个人以三千大千世界是好，是好事。当然，这个人以修行是输出的，伊会当去得到了哦，这个大法。当然，伊得到就是非常清净的明白，幸会于三千大千世界是好，这是属性。但是咱第一看的这是。菩萨甲菩萨照应，这个菩萨是依着哦，用高山上这个菩萨，哦，但是这个另外这个菩萨就是哦，无我不假，必是有，所以这个菩萨已经无我的思想，无我的思想，但是必行无有，必行无有，跟我讲必行无有，一个达到无我。这虽然伊是依菩萨的境界，这应该是大菩萨。哪边都讲起来，虽然我这个讲菩萨五者不了解，所以伊已经有造了。虽然是菩萨，必须有境界，毕竟应该造了别离修行的菩萨，就是个大菩萨教我们的啦。好，所以这点，那你听我们后学一点，以前这个问题，好，阿罗那个一，阿罗了解一来对。教练是刚刚的教练，来，我
天灯，前面两位出来。OK 呢？